拜托了，冰箱。我们拜托了冰箱第5季回来了。超级大来宾，欢迎他们！欢迎真纯小童、吴心池子。另外呢，我们这一次冰箱家族还有一个新成员，还有没有啊？就是我们的好朋友。Oh no！ 全世界最难闻的食物的第4名。但我觉得还好啊，我觉得哪里臭了啊？哎呀！啊，有了。哇，这是什么呀？鞋垫子。啊！算了，这盘到这儿了。拜托的冰箱有一个著名的腿。我的黑历史，你们真是。你的真实数据其实。看一下女生的，然后我们再。OK， 好。要我。春春、关晓彤。哦，好厉害！我的天，这条腿！这是我史上最粗的一张腿。我一口能吃12个车厘子。我天，9个，好有我走了，不录了。怎么回事？嘉尔都快哭了。用力，咚咚咚呛。难闻之事。西西，你已经累了是吗？太累了，这个哇！池子，你确定他开始工作了吗？我哪知道啊？我像弱智一样。哇，是我没有吃过的一个味道。好幸福，幸福吗？幸福。对。啊，哇，吃出不一样了。好吃。啊，真好吃，好吃。好满足。荷尔蒙料理大赛正式开始。